印尼苏门答腊发生了严重山崩，一位爸爸徒手挖土找寻被埋3天的女儿。这令人心碎的瞬间发生在北塔帕努里郡，他的女儿已经被掩埋3天，至今仍未寻获。即使有人劝他离开，他却边哭边祈祷，坚持不放弃。自11月25日起，苏门答腊地区接连遭遇洪水与土石流。截至12月10日，死亡人数已达969人，仍然有252人失踪，近89.5万人无家可归。更令人痛心的是，这场灾难疑似因上游的森林砍伐而加剧。